北京已经控制不住经济了。这是从最新一连串的数据里看出来的真相。消费降了，出口降了，房地产继续暴跌，地方财政撑不住了，连央行也不敢再硬撑了。人民日报、新华社、央视这些定调口现在也不演了，集体开始报忧。更可怕的是，已经不仅仅是坏消息，而是崩坏的迹象在出现。6月10日，中国海关总署发布2025年5月进出口数据，出口同比下降 7.5%， 进口同比下降 5.2%。这已经是出口连续第3个月同比下降了。今年前5个月累计出口总额同比下降 3.2%， 换句话说，中国外需引擎已经熄火。而在此前，北京高层刚刚在多个场合强调要稳外贸、扩内需，可现实是失控了。不仅如此，5月份中国制造业 PMI 采购经理指数又回到收缩区间，仅为 49.5， 环比下降 0.9。也就是说，整个制造业已经开始减产、缩人、放缓订单。汽车、家电、服装、家居等行业产能严重过剩，价格战愈演愈烈，企业利润崩塌。而让人最恐惧的是价格信号。5月份 CPI 居民消费价格指数同比仅上涨 0.2%， 而 PPI 工业品出厂价格同比下降 1.4%， 这已经是 PPI 连续第22个月负增长了。什么意思？物价不涨，工业品价格还在持续下跌，这在经济学上是通缩陷阱的典型特征。更残酷的是涉融合信贷数据，5月新增人民币贷款为9500亿元，同比少增 1.3 万亿元，社会融资规模增量为 2.07 万亿元，同比锐减 1.31 万亿元。这是2023年以来最差的一次放贷表现。也就是说，银行不敢贷，企业不敢借，老百姓更不敢花，整个信贷系统陷入了冻结。这是一幅很熟悉的图景，不就是日本失去的30年刚开始时的模样吗？更可怕的是，北京知道事情的严重性，却没有好办法。此前，中央经济工作会议还把化解房地产风险、稳定地方财政、促进消费列为3大任务。这从侧面说明，这3个地方已经出现系统性危机。更别说高层罕见地把防止通缩预期蔓延写进了政策纲领，已经是在承认通缩。而且这不是一个暂时的事情，而是一个长期趋势，能够扭转的可能性微乎其微。中国经济正走入死亡螺旋。从哪里能看出这个趋势已经不可逆？答案是中国政府已经在自曝家丑。比如，早在2024年下半年，中央办公厅、国务院办公厅就联合印发了关于加强基层应急管理体系和能力建设的意见，乍看之下像是应对自然灾害，但实际上里面重点强调的是要加强对经济突发事件的应急预案。这在过往的政策文件中极为罕见。什么意思？中央已经意识到中国经济可能爆发无法控制的系统性风险，需要全国层级的危机响应机制来托底。这不仅仅是通缩或失业，而是一场正在逼近的全系统危机。如果说出口和消费是2个引擎，那么房地产就是中国过去20年经济奇迹的发动机。可如今，这个发动机也彻底熄火。根据中指研究院发布的最新数据，2025年5月，全国100个城市新建商品住宅成交面积同比下降 22.8%。不仅1线城市成交量暴跌，连2、3线城市也陷入零成交恐慌。更惨的是地价。2025年前5个月，全国土地成交总额同比下跌 41%。这意味着地方政府最依赖的卖地收入几乎断崖式下滑。以郑州为例，2024年卖地收入是1240亿元，而2025年预计不到600亿，
腰斩不止，地方财政正集体失血。与此同时，债务利息却在飞速增长。据国家审计署数据，2024年全国地方政府偿还债务利息支出高达 1.63 万亿元，占到当年财政收入的 27%。也就是说，地方政府每赚100块，有将近1/3用来还债，而不是搞建设。地方财政、房地产、银行信贷三者绑在一起，互为生死。现在楼卖不掉，地卖不动，政府收入骤减，银行坏账激增。一旦其中一个环节彻底断裂，中国经济将面临系统性金融风险。而中国央行的应对方式依然是印钱。2025年5月 ，M2 同比增长 8.2%， 创下近9个月以来的新高。但这些货币并没有进入实体经济，而是被大企业、央企、地产巨头用来借新还旧。老百姓呢？拿不到贷款，工资还在降。曾几何时，中国拥有全世界最庞大的中产阶级幻想，他们买房、买车、买教育、买基金，支撑着中国的内需奇迹。但如今，这一群体正在迅速瓦解。先看收入，国家统计局数据显示，2025年第一季度，全国居民人均可支配收入同比增长仅为 1.5%， 远低于通缩修正后的真实增长。而中西部省份甚至出现负增长，例如甘肃、宁夏、四川等地居民收入缩水幅度高达 3% 至 5%。再看就业，清华大学的一份研究报告指出，截至2025年4月，全国隐性失业人口已突破2亿人，这包括灵活就业、非全职就业以及被动降薪的白领阶层。也就是说，每5个中国人里就有1人处于低效就业或被迫躺平的状态。最后是消费信心。根据中银国际5月发布的消费者信心指数，中国居民未来半年内计划支出指数跌至 38.6， 创下10年来最低水平。80% 的受访者表示未来会减少大宗商品消费，而计划购车、换房的比率已低于2020年疫情初期。消费正在塌方，餐饮、教育、文旅、家电全行业集体降价求生。拼多多、小红书、抖音的低价内卷不是创新，而是绝望。一句话，中产没钱了，也不敢花了。面对经济下滑，北京不是没反应，反而是急疯了。以下是近3个月出台的政策密集程度：4月出台全面放开落户限制，试图刺激3、4线城市人口流入；5月财政部推出专项债额度再扩容，试图稳定地方投资。同时，央行降低存款准备金率，引导商业银行降息。最新又提出以旧换新计划，鼓励消费者换家电、换汽车。但没有一个政策真正打中要害。专家直言，现在是结构性危机，不是靠刺激一把就能解决的。你砸钱搞基建，结果没人去；你补贴汽车，结果是买得起车的人根本不稀罕补贴，而真正没钱的人连生活费都成问题。中国的救市已经进入自我循环的幻觉阶段。地方政府喊口号、开会、出政策，然后数据被美化，媒体唱赞歌，可老百姓手里的饭碗却越来越空。再高的 GDP 增长率也掩盖不了街边的门店一家接一家倒闭，年轻人一个又一个失业。这不是一次经济下行周期，也不是一次政策失误，而是一场系统性裂解。出口冷，消费冷，地产冷，财政冷，整个中国经济仿佛被拴上4块沉重的铁块，正缓缓沉入深海。北京还在试图用政策补丁来掩盖裂缝，但裂缝已蔓延至每一个角落。企业主不再创业，而是转做自媒体、开副业；年轻人不再买房，而是回乡啃老、开源节流；家庭不再生育，
而是恐惧未来，不敢负债。2025年的中国，不是某个产业出了问题，也不是某个行业周期性调整，而是整个系统开始失灵。如果北京不做根本性制度性变革，那么可以预见，这场衰退将不是1年、2年，而是一个时代的终结。你是否也感觉到了那种从街头巷尾、从菜市场、从地铁里弥漫而出的末日氛围？它不是幻觉，它是真实的中国正在经历的经济断崖式崩塌。北京还在装作镇定自若，但现实早已山雨欲来风满楼。中国经济的断崖式坠落已经不可逆转。